我是稀有血型拥有者。上辈子高考前，班里同学的母亲出车祸要我献血，他哭诉他和母亲一直相依为命，不能没有母亲。然而我自幼体弱，根本献不了，便拒绝了。不料他母亲去世，将一切算在我头上，利用金钱掀起舆论，指责我见死不救，害我被网暴而死。他却得以青云一生。重来一时，我回到了当众被逼献血的那天。正文开始。夏夏，求求你救救我母亲吧。洛眼一下子跪在我面前，紧抓着我的裤脚不放，哭求着。我有些恍惚，脑袋里还有阵阵疼痛的余感，脸上好像还残存着风呼啸而过的刀割声。我不是跳楼了吗？看着这熟悉的一幕，我的呼吸一下停滞住。就是在这一天，我拒绝了洛眼的哀求，没有献血给他母亲。我是稀有血型拥有者，洛眼的母亲出了车祸大出血，血型稀有，血库里的血不够，刚巧我是这个血型，洛眼便当众下跪求我。可我自幼体弱多病，别说献血了，就是去操场跑个课间操都能脸色苍白晕过去，所以我委婉地拒绝了洛眼。没想到他母亲最后没救过来，他将一切都算在了我头上，在网上大肆掀起舆论，指责我见死不救，加上有人偷偷带手机录下了今天这一幕，放在网上坐实了我的罪名。我名声扫地，好不容易考上的大学以我品德不行为由让我退学了，我失去了一切，最后绝望地跳楼自杀。没想到我又回到了这个时候。洛眼看着我愣怔的神情，更加凄苦地哀求道，夏夏，你就救救我妈吧，你知道的，我和我妈相依为命，我不能没有妈妈呀。一旁的同学看见这一幕，不由得同情洛眼，帮腔道，是啊，木夏你就帮帮忙吧，只是献个血而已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洛眼成绩那么好，和妈妈相依为命多不容易，木夏你就帮她吧。木夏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哎，洛眼都下跪求你了，都说男儿膝下有黄金，木夏你就答应她吧。我抿了抿唇，环顾了四周所有人的表情，出生的那几个脸上都带着一丝看好戏的眼神，分明不是真心的要帮洛眼。在这个距离高考还有几个月的时间，这些人都是在我排名后的人，巴不得我有点事呢。见我久久的不出声，洛眼脸上浮现出一丝悲伤，他站起身，用手抹了抹眼角的泪，哑声道，算了，要高考了，还是学习为重，夏夏你一定要努力学习，考个好大学啊，我要回医院照顾我妈了。说罢他还从指缝里偷窥我的表情。同学们皆用一种鄙夷的眼神看着我，我掐着点看见教室门口一抹黑色隐隐出现，班主任周老师踏进门的一瞬间，看见的就是我软软倒下去的身体。我看见他扔掉手里的课本，尖叫着朝我奔过来，更加放心地倒了下去，毫无顾忌地倒在了某个同学身上，那人发出一声闷哼，听声音正是刚刚出言帮洛眼的人。所有人都被这一幕吓到了，尤其是洛眼，他万万想不到我竟然会晕过去，整个人呆呆地站在原地不知所措，直到周老师把我送上救护车，洛眼才反应过来，只是我已经被送往医院了。醒来的时候，我妈站在病床前握着我的手，好温暖。看着头发花白的妈妈，我心里不禁涌上一股酸涩，前世那些泼天的谩骂向我袭来，我妈一遍又一遍地和所有人解释我根本不适合献血，可是压根没人信她。最后我选择结束生命，我妈也跟随着我打开了家里的煤气阀门。再次看见我妈，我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流，她却以为是我哪里疼，着急地问我哪儿痛。我摇了摇头，其实我不是故意装晕的，我自幼就有个怪病，情绪起伏一大眼前就会阵阵发晕，所以我一直都在克制自己的情绪，以免莫名其妙就晕过去出事。没想到这次这个毛病却让我得以脱身，我在教室里晕倒的消息不胫而走，我们这儿小县城有什么事都传出去的快。傍晚的时候，周老师来看我，我心里对他是有点愧疚的，一来上辈子他一心鼓励我去考最好的大学，也坚信我不是个冷血的人，二来我晕过去确实把他给吓了一大跳。周老师关切地看着我，木夏你没事真是太好了，怎么好端端地就晕过去了呢？一听我就知道班里没人告诉周老师真相，毕竟逼同学献血只是说出去不好听，而且我还晕了过去，更显得他们一群人恶毒了。我露出一抹虚弱的笑来，周老师，是我自己身体不好，今天洛眼一下子在我面前跪下，我实在不知道怎么办，一时情绪不稳就晕过去了。没事的，您别担心。周老师皱起的眉头微微散开，却又浮现一抹疑惑，洛眼为什么要给你下跪？我妈不知道这事也奇怪，那个姓洛的同学是不是之前你说考试就差你一分的那个，他干啥下跪？他欺负你了？我摇摇头。洛眼他妈乱闯红灯被车撞了，现在在医院里等着输血，他妈血型太稀有了，刚好我就是，他就求我。我没经历过这种事，一时心慌就晕了。前世我也是偶然知道的，洛眼妈妈之所以会被车撞，是因为她自己仗着汽车应该礼让行人，这条不顾红灯过马路，结果那个地方是个十字路口，另一边的车辆转弯过来，根本躲避不及，才撞到了她。因为是他妈过错在先，所以交警那边调解只让司机出于人道主义给了点钱，剩下的医药费都得洛眼家自己承担。后来洛眼来求我献血，我拒绝后网暴我，我在网上看到了司机一家为我发声的帖子，才知道他妈就是自作自受，这辈子无论如何我都不会献血救人了。周老师听完我的话眉头皱得更深了，洛眼怎么知道你的血型的？
我摇了摇头。学生的个人资料学校是不会轻易给人看的，不过洛眼倒是有机会偷看到，毕竟他可是我们班的好班长啊。看着周老师陷入沉思的神情，我就知道我的目的到达了。在医院躺了一个星期我才回了学校，一进教室就感受到班里的氛围不对劲，洛眼的位置上空空的。我一进去，沈梦蝶就酸酸的来了句，木夏，一个星期没上课爽死了吧，人家洛眼去医院照顾妈妈，一个星期没休息了，你倒是在医院躺得好。我感到有些莫名其妙，又不是我开车撞了他妈，他照顾他妈是天经地义的呀。想起班里之前的某些传闻，我有些了然，沈梦蝶一直对洛眼存有好感，自然是看不惯我，觉得我没帮洛眼就是有罪。我清了清嗓子回道，洛眼照顾他妈关我什么事？沈梦蝶被我这一声吓得不轻，你喊这么大声干嘛？她下意识叫起来。我摊了摊手表示无奈，全班人都知道我的嗓门就是天生很大，我也控制不住啊。沈梦蝶大概不知道尴尬是什么事，顺势站起身指着我，不是，洛眼他妈就是要你点血，你假惺惺的晕过去给谁看呢？我一把拍开他，指着我的手翻了个白眼，上辈子我就是素质太好了，才让这种人都能踩在我头上。好好好，我假惺惺晕过去的，然后呢？你喜欢洛眼，你替他照顾他妈呗。你不会你知道你喜欢洛眼这件事早就被你的好姐妹说出去了吧？我主打一个以毒乱回，指了指沈梦蝶旁边那个女生。沈梦蝶的小心思被我说穿，狠狠地瞪了她的好姐妹一眼。她可不甘心就这样，又说道，让你献个血而已，又不是要你的命，你凭什么不献？同学一场你怎么这么冷血？我简直要被气笑了，且不说我和洛眼屁大的关系都没有，她就是个成绩不如我的手下败将，给她点多余的眼神我都嫌烦，他妈又是自己作死的，我凭什么献？再说了，我身体又不好，鬼知道献血后会不会影响健康，凭什么牺牲我的健康？他们凭什么要求我？我凭什么要做好人？我嘴角咧开一丝冷笑，说得轻松，因为没人要求你去献血不是吗？你在这儿动动嘴皮子就想做好人，我听说洛眼家药费都快给不起了，你要不要帮他给啊？我双手抱在胸前，一步步靠近沈梦蝶，你这么可怜他，给点钱也不过分吧？我沈梦蝶可说不出不想给钱这种话，毕竟她喜欢洛眼这件事人人皆知呢。她的好姐妹刚刚被她瞪了一眼，也不愿意替她说话。沈梦蝶就站在那儿，脸色通红，眼里急得都要哭出泪了，可是教室里没有一个人出来说一句话。还说你喜欢洛眼呢，你这喜欢也不怎么样啊，他家都惨成这样了你也不肯帮。沈梦蝶死死地咬着下唇，刚想要伸手推我一把，恰好上课铃声响起，我转身闪过回座位坐好，他来不及收力砸在了前面的课桌上，伴随着老师走进教室的步伐声和部分同学没忍住的笑声。沈梦蝶丢了脸，又因为已经上课了，只好悻悻地回位置上坐着，却也没忘狠狠地瞪我。他真是不怕把眼珠子瞪掉。回学校的第二天，洛眼就顶着一头鸡窝回来了，他一双眼睛布满血丝，显然是连着好多天没睡好的样子，睁着一双猩红的眼，洛眼把手撑在我的课桌上看着我，怪吓人的。木夏，算我求你了，医生说我妈的状态要持续输血，但是真的没有那么多血啊。洛眼的声音哑得不像话，一句话说得断断续续，令人不禁心疼他。我的声音大到在整个教室回荡，可是你怎么知道我的血型？我没有告诉过你啊。洛眼脸色一白，他扬起一个假笑，夏夏，你忘了？你之前告诉过我的。我疑惑地歪了歪头，我为什么告诉你？什么时候告诉过你？我只记得学校之前收集过我们的资料，可是学校也不会给你看吧？还是说你用什么非法的手段获取了我的个人信息？我近乎痛快地落下一句话，洛眼，你不会窥探了全班所有人的信息吧？话音落下，洛眼的神色变得不安起来，同学们都是高三生了，不是傻子，自然明白我话里的意思。那些资料里面别的不说，光是身份证号这一项就够所有人警惕起洛眼，谁知道他会拿这些去做什么？那些替洛眼说话的人都闭了嘴，只有沈梦蝶在大喊大叫，木夏你什么意思？洛眼才不是这种人，一定是你自己告诉过他，还在这装傻。说罢他又捂着嘴惊呼，该不会你也喜欢洛眼，现在不想献血就在这撇清关系吧？我阴冷地看了沈梦蝶一眼，洛眼似乎被他这话提醒了，伤感地说道，夏夏，没想到你现在这么，也对，毕竟要高考了，还是高考重要点。沈梦蝶替他跳脚，高考哪有人命重要？他指着我，就算考差了反正还能复读的，你就个人怎么了？复读？我心里冷笑，政策都要改革了，复读谈何容易。余光里瞥见洛眼嘴角微微翘起，似乎觉得沈梦蝶这话很有道理。我心里恶意涌起，抬腿就是一脚踹飞了洛眼。他捂着肚子震惊地看着我，沈梦蝶心疼地去扶他，别惊讶，我证明一下我对洛眼没有任何想法。我缓缓说出另一件事，你们不会忘了洛眼上次月考作弊被副校长亲自抓了吧？我们学校考试年级前30在无人监考考试，那天众目睽睽下洛眼藏在试卷下的手机被巡考的副校长拿了出来，这样的人我才不喜欢。洛眼脸上青一阵白一阵的，以往不提是因为全班看在他班干部的身份上要照顾他的自尊，
就连老师都巴巴地顾着他成绩，还让他朋友劝他做了弊别想不开。现在我照顾个鬼啊，我今天在这就告诉你了，我是不可能去给你妈献血的。洛衍苍白着脸沉默地回到座位上收拾东西，走的时候他回头看了我一眼，嘴角那丝笑意没有掩饰，用口型说着，你给我等着。我脑子里想着前几天找到的那个撞了洛衍他妈的肇事司机的话，心里泛起冷意。果然洛衍提前用了上辈子的手段，在网络上大肆掀起舆论，指责我见死不救。他只是要失去妈妈了，而他却要失去一点血啊。天哪，这就是新时代的花朵吗？好可怕。小仙女不都这样吗？一遇到事连点血都不肯给，就是故意的。我饶有兴趣地把这些言论翻到了底。人死过一次后，很多事情就想得通透了。看着许多上辈子让我辗转反侧难以入眠的言论，我竟然只觉得好笑。他们动动手指就能在键盘上按下审判一个人的话语，然后把自己写下的伤人话语抛之脑后继续过生活，在乎就输了。我又翻回去看了看洛衍的小作文，他果然没有提到他妈会被车撞是因为闯红灯。这篇文写出来的意思就是他妈意外被撞，却因为稀有血型得不到及时依旧，班上唯一血型相符的女生不仅不想帮忙还嫌弃他，也没有说明为什么他会知道同学的血型。哼，洛衍平日在学校里倒是看不出来这么会颠倒黑白。舆论很快冲上热搜成为热点，只不过这辈子洛衍没有那么多财力去推波助澜，他这个时候还忙着在医院照顾他妈，手段自然不如上辈子那样精明。我拿出准备好的小号帮他一把，既然是被车撞了，那当然应该找肇事司机要赔偿啊，洛衍怎么能不去要呢？他小作文里不提，我可得帮他提一嘴。蹭热点的时候最好的方法就是和大众的观点反着来，比如此刻大部分人都信了洛衍的说辞，在疯狂辱骂我的时候，只要稍微站在我这边帮我说话，便会引来疯狂的网友。我用三五小号默默编辑下想好的话术，只有我觉得这个男的小作文写得不错吗？妈妈都被车撞了，不去找肇事司机索要赔偿，却在这儿道德绑架自己的同学，也太险恶了。不出意外，这一条鹤立鸡群的言论立刻招来了好事者的围攻。眼见着热度越来越高，我又发了几条暗示应当找肇事司机的话。做好这些，我默默地打开试卷刷起来。距离高考就剩几十天了，幸好上辈子死的时候离高考过去不久，脑海里的知识还没有忘记。我咬着笔头奋力和柯西不等式斗争。上辈子的最后，洛衍借了一副感天动地的孝心破格被录取了，明明他的成绩已经一落千丈了，却踩着我的血肉得到了我梦寐以求的大学生活。这一世我必然不会再让他把我当踏脚石了。疯狂的舆论像龙卷风席卷到整个学校，我能感受到那些异样的眼光。洛衍如常地坐在座位上，还认真打理了自己一番，然后他看着我平静地从他面前走过，再平静地坐下，然后平静地拿出语文书开始背文言文。一整个早自习我都沉浸在拗口的古文里，想象着古人写文时的心情，一点都没有注意到洛衍那张越来越黑的脸。几乎是下课铃响的一瞬间，洛衍就飞速闪到了我的面前。看着他阴沉的脸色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欠了他1800块钱呢。有事？这是我此刻内心最诚挚的发问。洛衍一拳捶在我的桌上，把我的书本文具都震得飞起。木夏，你当真是一点心都没有？他咬牙切齿道。我翻了白眼，不就是没理会网上那些流言蜚语吗？搞得我好像不是人了一样。西游记看过没？我的黑心你要不要？我做出一个捧心的动作。洛衍不明白这个人怎么突然变成这样了，明明之前的我怯懦不善人言，现在却说话带刺，还气得他只能动手。你这个冷漠无情的人，洛衍怒吼着。周围同学显然早就注意到这边的动静了，只不过一个个都在作壁上观。毕竟上次我晕倒后，周老师回来把所有人都给说了一顿，谁也不想再惹上事了。洛衍显然找不到什么更恶毒的词了，应该说他生怕说出什么错话反而让自己陷入困境。他此刻内心还盘算着怎么算计我。我不屑地蔑视着他，当着他面翻了白眼。垃圾，短短两个字触到了洛衍的逆鳞，他脖子处青筋暴起，在同学们的惊呼中挥起自己的右拳朝我打来。我躲闪不及，脸部正中一拳，疼得我脑子一阵阵嗡嗡的，我眼前模糊了一瞬，下一秒我脑子里热血涌上，站起身一脚踹向洛衍。我和洛衍两个人就这么在教室课桌间的狭窄过道里动起手来，毫不顾忌的手脚并用，天知道打到对方哪些地儿了。同学们尖叫着让我俩停手，却没有一个人赶上前来把我们分开。混乱中我抓住了洛衍的头发，狠狠地扇了他一耳光，又肘击了他的腹部，虽然我也被打得很痛就是了。不知是谁尖叫了一声，周老师来了。我和洛衍才双双停手，两个人身上都挂了彩。周老师看着我们这样子，气不打一处来，黑着脸把我和洛衍叫去了办公室，毫不意外的被叫家长了。令我惊奇的是，洛衍居然也打电话给了他的家长。我妈匆匆赶到时，洛衍的家长也来了，一个纹着花臂的中年发福男人走进了办公室，身上一股子难闻的烟草味。洛衍开口喊那人爸，男人毫不客气地扇了他一耳光，老子怎么生了你这么个孬货，连个女人都打不过，竟给老子丢脸。
我心里万千思绪涌过，洛言不是说他和他妈相依为命吗？他怎么还有个爸？他有个爸怎么装得跟没爸似的，天天在学校里一副妈要死了自己也活不下去的样子。我没注意到自己一不小心把心里话说了出来，洛言你居然还有爸。周老师秉持着调解的心思问我们为什么打了起来，洛言自是不肯说实话，周老师是木下先动手的，他不知道抽哪门子风。我冷静地拉住我妈反驳道，是你先往我脸上招呼的，少在这倒打一耙，谁动手的看看监控不就知道了，教室里哪有监控。洛言还不知道他请假照顾他妈的那几天，学校给每个教室更新了监控，原来的已经老的只能看马赛克了。听说这新的监控是斥巨资买的，主要是打算考试的时候抓作弊的人，平时也能用来注意学生动态防止出事。每个班的监控都连在了班主任的手机上，周老师调出监控视频，明明白白的看见洛言先动手一拳朝我挥过来，打了我一个措手不及。事情再清楚不过了，洛言他爸粗声粗气地说，不就小孩子打闹吗，就算是我家先动手，那肯定也是这女的不安分在先，要我说女的就该打。说着说着他爸就没声了，我忍不住勾起唇冷笑，他爸看上去不是个善茬，结果却是个草包，这办公室里就一个男老师他就怂了。洛言扯了扯他爸的衣角悄声道，爸，他就是那个不肯给我妈捐血的。他爸怒目圆睁看着我，走到我面前，1.8米的大个十分有压迫感，就是你个黑心烂肠的不肯救我老婆。周老师怕出事起身想拦，却被一把推开，他抓住我的校服领口把我拎起来，然后我晕了过去。开玩笑，被一个恶臭大汉拎起来谁不晕，这次我是真晕过去了。醒来的时候只有我妈在病床边，她告诉我周老师让洛言好好回去照顾他妈，这几天就别去上学了，就算周老师不这么说他也不想来学校，他来学校纯粹为了找我。我刚想说什么，却瞥见我妈的白头发和她削苹果的那双布满茧子的手，心头一酸，我暗暗发誓一定要早点解决掉洛言这个麻烦，不能再让我妈为我担心了。我妈把苹果递到我嘴边问，夏夏，那个同学说的他妈要你捐血是什么事啊？我一愣，只是说他妈闯红灯被车撞了，他死缠烂打的非要我给他妈献血。我以为我妈向来心软会劝我，这样啊，闯红灯就是该的，他们一家看上去都不是什么好人，敢打你咱们就不管。我妈的观念很简单，洛言打我就是欺负了我，他就是坏人，他爸也是坏人，所以坏人是没必要救的。我被我妈这简单的思维逗笑了。我吃着甜津津的苹果，脆脆的，大哥一看就是我妈精挑细选的，真好。趁我妈去上厕所的功夫，我打开手机把手机准备好的东西发送出去。洛言不是喜欢搅动舆论吗？就是不知道舆论的反噬他承不承受得起。只是有一点我很疑惑，洛言既然有爸，那为什么一直以来要给自己树立一个和母亲相依为命的人设，让所有人以为他生活在一个单亲家庭，而他那个父亲又为什么从来不露面，任由洛言树立这样的人设。舆论的反噬就像洪水猛兽，要活生生把人给吃掉。不相信的网友轻轻一查，就会发现洛言他妈闯红灯的事板上钉钉。本来出车祸只是个意外事件，网友对洛言一方面是同情他和母亲相依为命，另一方面是觉得我明明能献血却不就是恶毒，让他们有发泄的出口，结果现在一反转自然不爽。意外车祸和故意闯红灯被车撞完完全全是两码事，更何况我去找到肇事司机了解时才知道洛言和他爸一起上门闹过，非让人家在认定的责任范围外多赔了钱。眼见着舆论起势，肇事司机一家坐不住了，站出来说是洛言他妈先闯的红灯，还说出了洛言他爸带着人上门的事。网友们和我的反应如出一辙，都震惊于洛言居然是有爸的。等等，他不是和他妈相依为命吗？这个爸哪来的？我和他一个学校的。小浩说下前几天他和班上女生打架，就是之前说不给他妈献血那个，结果叫了家长，当时他那边来的是个中年男人，我们还以为那是他叔叔什么的，原来是他爸呀。他妈自己闯红灯还去找司机要钱啊，这不活该吗？冒昧的说一句，他妈多久之前就说要输血才能活了。左一言右一语的妈妈，我的声音小了下去，取而代之的是各路人分析洛言一家这么做的动因，特别是洛言为什么隐瞒他有爸这件事，给自己塑造一个单亲家庭的可怜形象。我无暇关注这些，高考在即，我还得忙着学习。而洛言自那之后就不再来学校了，起初班里的人还会讨论几句他，把他当作繁忙的学习后的笑料，后来压力渐渐上来了，也没人再在意一个不来学校的人怎么样了。我在网络上看见事情闹大后，司机一家拿回来了多给的钱，至于洛言，他成了过街老鼠，在网络上被骂得比我上辈子还惨。本以为这一世洛言就此会消失掉，毕竟他再不来学校的话，按规定也拿不到毕业证了，这样从此以后我和他就不会有瓜葛了。没想到一天我走在回家路上时，从路旁窜出一个人影，把我狠狠地撞在路边的墙上。我定睛一看，是洛言，只不过他早没了在学校时的那股好学生的气息，头发乱糟糟的像个鸡窝头，路灯映照下他双眼里的血丝清晰可见，整个人散发着一股阴郁的气息。木夏，我妈死了。你想说我害死了你妈？难道不是吗？洛言怒吼着，
要是你乖乖的给我妈献血，我妈就不会死，你妈还是会死，然后你会大闹医院，让医院赔钱。上辈子他就是这样做的，一边拿着我的血肉博同情，一边说是医疗事故，闹着让医院赔钱。天知道他妈到底怎么死的，你根本不懂，你什么都不懂，我妈对我有多重要，只要你的一点点血就好了呀，只要一点点。洛眼的情绪很激动，不过他手上什么东西都没带，倒让我安下心来。我和我妈这么多年在那个我爸手里过日子，可就是因为你，我妈没了，我恨你。他打我的时候，我妈会把我紧紧护着，要不是因为我，我妈早就和他离了。都怪你，你害死了我妈。我要被洛眼这番逻辑无语到了。他家里过得惨，他不埋怨他那个家暴的爸，也不帮着妈离婚，倒来指责我这个跟他家毫无关系的人。不，应该说他自己没办法指责他爸，于是来怪罪旁人，真是有够搞笑的。不过看着洛眼癫狂的模样，我心里有些犯怵，只得默默地看了看周围的环境，伺机逃跑。只是我刚拔腿，洛眼就死死地追在我身后。我扭头往后看时，惊恐地发现他从怀里掏出了一把锃亮的刀，举着刀追在我身后。高速奔跑下，我喊不出声，跑了没多久，脑子就一阵阵地犯晕，心道不好。眼看着洛眼就要追上我了，我心一横往马路上冲去，期望路过的司机能注意到我。还没等我跑到马路对面，眼前一黑，我就晕了过去，小腿仿佛被什么东西刺了一下，只是这剧痛也没能叫醒我晕过去的大脑。再醒来还是在熟悉的医院，只是这一次除了我妈，还有几个警察也站在病床边，而我的小腿被包扎了个严严实实，动弹不得。我这才知道，原来那天洛眼真的是想来杀我，他觉得他妈死了，我见死不救，应该给他妈偿命。后来我跑了，洛眼怕追不上我，就从后面把刀扔了过来，扎中了我的小腿。可是他也没讨到好，马路边的灯在晚上总是出故障，一闪一闪的，来往的车辆本就看不太清路，洛眼又一心想杀我，追的时候没看红绿灯，结果闯了红灯，被拐弯过来躲闪不及的车辆撞飞了。听到警察讲到这的时候，我差点笑出声，幸好洛眼被车撞飞了，不然不敢想我的下场会怎么样。得亏是晚上车速慢，洛眼只是被撞断了腿，现在就在另一个病房里躺着。警察了解了情况后，洛眼故意杀人未遂是跑不脱的。听说他被车撞后，他那个爸倒是来闹过，带了一大堆人来的。我妈慌张地护着我，我只是说洛眼是故意杀人才被车撞的，等他伤好了就要去坐牢了，到时候还得赔钱给我。起初他爸还一副不信的样子，直到看见警察来了，被警察问是不是洛眼他爸，他才死命地摇摇头，带着一帮人赶紧走了。很难想象这样一个随随便便就怂的人，在家里居然还家暴老婆孩子。我想或许这种人在外面只能装出一副很牛的样子，实际上什么也不是，才会在家里对比自己更弱小的老婆孩子动手，真是恶心。经过这次受伤，我不得不接受自己肯定会错过今年高考的事。不过好在高考政策没更改，周老师告诉我，我可以等明年和复读班一起再来一年。我想想也好，毕竟我是重生归来的，很多知识也不太牢固了，再来一年或许更好。至于洛眼，得知他犯事了，学校马不停蹄地把他开除了，理由写的是他泄露学生隐私。周老师私底下告诉我，学校查看了监控，洛眼之所以会知道我的血型，是因为他偷偷打开了学校电脑查的。在这之前，他的好学生形象还是深入人心的，加上以前学校有东西让学生帮忙录入，洛眼记住了账号密码就能偷偷查，为此学校领导挨了罚。洛眼被警察从医院带走那天，我特意拄着拐杖去送他，他双目无神地被压着走，我用尽力气告诉他，洛眼，恭喜你被学校开除了。上辈子我被大学拒绝后，洛眼曾对我说，木下，恭喜你，这辈子只能是个高中生了。洛眼听到扭头看向我，蓦然抱起想要冲到我这里，被死死地按住了。他不甘心地喊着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木下，你应该已经死了，你怎么还活着？哦，真好，他也回来了，我应该读完大学了呀，我是高材生，人人都抢着要我，我年薪百万，还娶了个美女老婆，哈哈哈，我是高材生，我老婆是个白富美，我发达了，我爸再也没有打我，我装可怜装了这么多年，终于把所有人踩在脚下了，哈哈哈哈。洛眼像是疯了般自言自语，诉说着他那幸福美满的一生。他伪装自己的单亲家庭人设，让所有人同情他，让他能够利用这些同情攫取好处，却还是觉得所有人都在瞧不起他，当真可笑。还有他爸，一个空心木头，就会在家里装横，遇上事跑得比谁都快。一想到洛眼也回来了，我这心里止不住的畅快。后来我才知道他爸也被抓了，他妈根本就是被故意耗死在医院了，洛眼不知道，他爸故意拔了他妈身上的管子，就为了讹医院一笔。父子两个最后因为同一个罪名双双铁窗泪了。复读的时候，我惊讶地发现沈梦蝶也在，他暗恋过洛眼的事后来成了他的黑历史，老被人提起来嘲讽他眼光不好，沈梦蝶心态就炸了，高考也炸了。不过我可没心情在意他了，重来一次的机会我要好好把握，忙碌的学习成了这一年我的生活底色，辅以我妈爱的投喂，我的成绩那叫一个火箭式上升。夏天的时候，我收到了期盼两辈子的大学录取通知书，不是什么顶尖的大学，却是我最想要去的。
我打了两个月的暑假工，挣了点生活费。出发的时候，我妈拼命地往我的包里塞好东西，生怕缺了什么。我抹了抹泪，踏上了去往大学的高铁。从高铁的车窗望去，一轮朝阳正缓缓从山丘背后爬起来，破晓的天光下是一片灿烂。顺着光，我一路向前，